么音乐关掉了，我接下去跳。谢谢谢谢王小姐，哎呀，跳得真好。家里面不要学哈，尤其吃饭前不要拿着筷子在身上打呀打。这有一根筷子您扔出来，这真是筷子吗？这不是筷子啊，是这个中国的传统艺术。好，接下来让我们欣赏《红灯记》选段，铁梅的《听奶奶讲故事》，但它不是京剧，是秦腔。好，现在我们有请王芳女士为我们表演秦腔现代戏。等一下。